片百步生花，扬鞭策马是与子终于天涯，快意潇洒，一剑即逝就化醉西风不负这年华。只见位高凌云中山少，正欲写山雨恶事事难料，要不孤魂无处可归下，守护着人间烟火千年过往。莫与破一念之差，要问苍天道与情书回答，为理想探寻答案，背水一战，不负这天下。雷那两个小子来捣乱，祭祀完成得很顺利、啊、哼，跟本官斗他们还嫩了点。再快点，我感受到怨灵的能量正在迅速激增。嗯，这什么声音啊？西兄，这场面你一个人可应付得了？应该没有问题。嗯，那就有劳西兄了。怎么了？这个人不能留在这儿。什么？这种丧尽天良的狗官你也要救啊？他现在不能死，他必须要给那些受灾的百姓一个交代。死胖子，你给我起来。啊，留下！现在的对手是我，神达，请祖师爷上身。西运川这个臭小子，谋反本座旁的擦屁，太不像话了！杀到成兵，敕令，玉帝临终。狗官，你听信他人谗言，编造河神发怒的谎言，强行用百姓的孩子祭祀，借机搜刮民脂民膏，如今清河县生灵涂炭，你是否知错？事已至此，你还不承认？啊！本官知错，本官知错。少侠，事已至此，实在是无法挽回。求你帮本官彻底除了水鬼，还清河县一个太平吧。对，你要多少钱，本官都愿意出啊！啊，少侠，你看啊，好。啊！你给我闭嘴！你口中害人的水鬼，就是被你扔下河的孩子们，是你把他们变成了肆意妄为的怨灵。少侠，少侠饶命啊！少侠饶命！这么快就追上来了，那小道士。少侠，
我不是人，可我还有亲人老母，你一定要救救我呀！啊，救人你也要救，天间大难道不是你的使命吗？是爱人殿下，如果你就将我们杀了，是啊是啊，他可是最好的。我们死得好惨。少侠，杀了他！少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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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话好好说嘛！闭嘴！烧杀抢掠，无恶不作的混账！你可知有多少人死在你手里？竟还有脸求饶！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，这些贱民挡了老子的财路，老子就是要干掉他们。他们自己学艺不精，死在老子的剑下，活该！十恶不赦的疯子，我可不管你们有什么私人恩怨，可你行事心狠手辣，连老弱妇孺都不放过，你这人还有良心吗？今日之事，留你不得！少侠饶命！少侠，我求求你，看在孩子年幼的份上，放过我夫君吧。我愿意带他一死。娘，你在说什么？哼，放了他，我答应。可枉死在他手上的人都不会答应。他做下的孽，谁都替代不了。这种恶人，不配活着。真是多好的丈夫，多好的父亲。他对妻儿如何与我无关，在下只知道他作恶多端，必除之。作恶多端，可你并非王法，也非天道，有什么权利决定别人的生死？我杀的都是该杀之人，无愧于心。你站住！爹，孩儿无用，不能帮你报仇。你们带他的尸身回家，好好安葬吧。回家，夫君都没了。哪里还有什么家可回？我与夫君生死不离。别做傻事！般的恶人了，一口人意，我却因你而死。我要你记住，我是被你害死。他是被我害死的。娘，你为什么丢下我？娘！啊！你杀死我爹，逼死我娘，我穆春阳，终有一天。
这血海深仇。难道是我错了吗？这个狗犯罪太恶极，的确该死。可是，不要犹豫了，杀了他。笨蛋，不要被迷惑。你不愿做的事，没人可以逼你。这样不就好了？不做也不看。嗯，真是白费半天唇舌，还得我们自己动手。狗官，拿命来！爷可不是在教你逃避，做错事的人必须要承担后果，但是你不必去替别人承担责任。太好了，为忠于报仇了。那胖县令一挂，洪水退了，这河里也没有河神了。这蠢货啥都没干，傻不拉几的站在那里，被一帮小孩子牵着鼻子走。什么？我昨晚不该去疗伤，应该去县衙为官的。你没看到他那副呆样，真是太可惜了。话说，你怎么敢吐槽你家主人啊？我以为灵使和宿主的关系应该很好呢。啊！好你妹呢！谁来告诉我，我说错了什么？昨晚多谢了。啊，你说什么？大声点儿，别听不见。我是说，该回敌手里了。杏花雨中醉，有人何时归？
世界末日降临之前，在我身体都已毁灭。